超级好吃的牛蹄筋又来了。回家用辣椒油、海鲜酱油，加点蒜片，调点小料汁儿啊，给它回家蒸一下子，十来多分钟蒸透就行，特别特别好吃。满满的教练那边，我不咋敢咬，我怕他能把辣椒油崩我眼睛里。想吃个下方小黄的素材啊！羊捆肠，想吃的下方小黄车去拍啊！88一斤，一斤包邮，或者关注我的直播，来我的直播间拍。羊捆肠是带油的啊，磨一个油少，磨一个油多，特别特别香，嘎嘎解馋啊！牛窝骨啊，一袋里面是二斤的，然后是93块钱，然后给你们包邮啊。我现在咬这块是筋，有筋有肥肉有瘦肉，特别香，牛的玻璃盖儿。这是肥肉，这是筋，瘦肉都在这个位置，老香了。下单给你们送秘制辣椒油啊，就我上面撒的这个。爆汁圈圈肠，特别香啊，超级干净。想吃的下方小黄车去拍啊，96两包，1423包。好不好吃，你们自己去小黄车里面，去链接里面去看评价啊。比你在嘴里别人嘴里面去听到的要更好，能明白吗，铁铁们？因为有一些同行的小号吧，他没事他老给你捣乱，没吃过你的东西跟人啥都说。哈喽，好久不见啊，今天给你们录个大肠，想没想我说。洗脆洗脆呀，外酥里嫩，空气不油啊，特别香。肉米肠，继续，长好吃了。炸虾米肠啊，糯米瘦肉紫苏叶制作的，非常非常香。我要调点料汁儿，因为它比较淡，它是属于主食类的产品。刚出锅的墨斗肠，墨斗肠是甜口的啊，口感特别松软，然后里面都是大肉块，墨鱼肉、鱼肉和鸡腿肉，特别香。想吃的下方小黄车直接去拍就可以啊。